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姚坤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经历过的东西和对未来的一些思考。首先，视频之前我先说几个结论。第一，视频里面的土木工程指的是一个大类，包括土木、给排水、交通、暖通等专业。第二，土木类的工作还能干，它一时半会凉不了，它最大的问题只是性价比极低，上限也很低。第三，每个人都有自己不同的情况，留守和离开都是正确的选择。第四，这个行业未来几年的收入可能会有反弹，但是肯定不会反转，趋势向下不会改变。第五，这几年待业的人比较难找到工作，公司也比较难招到人。第六，建议刚毕业的年轻人尽早掌握土木以外的其他技能，年轻就是会有很多选择。好的，正文开始，先说说我自己的一个情况。我19年毕业，毕业后就进入了设计院，一待就是5年。入职的第1年，我对这个行业饱含期待，因为那个时候所有人都说设计院薪水高、地位高、前途好，因此我也很有干劲。刚入职就每天加班到11点半，而我也因此得到了领导的表扬。同期的同事却因为晚上8、9点就下班而受到了隐晦的责怪。入职第2年即2020年，是我职业生涯里工资最高的1年，同时也是我职业生涯里面加班最多、挨屌最狠、受的委屈最大的1年。在这1年，有过连续1个月的9到3，有过每周开会都被劈头盖脸的骂，有过明明很努力却还被领导怀疑在摸鱼的委屈。在这1年，想过好几次离职，但是又都坚持了下来。往后3年，即21到23年，受疫情的影响，整个社会的大环境开始变差，我的待遇也是1年比1年差。在这几年，我都拿到了上等马的殊荣，体会到领导对我从怀疑到信任的转变。同时，我也有去面试过其他设计院，待遇都相差不大，而且也没有办法给我保证年薪，因此也没有跳槽。接着到了今年，我放弃了中级，裸辞了。很多人，包括领导，都劝我把中级拿了再走，也算是对设计这行画上一个好的句号。但是我觉得，如今的时间节点就只是没有拿到中级有遗憾而已，身上的活都已经做得七七八八了，离职的时候交接的少，心理压力也小，对我来说就是最好的时机。不然今年因为中级而不走，明年就会因为项目做到关键时刻而走不了。最主要的是，我想我得知行合一，既然我已经坚定了离开这行，那中级对我就是没有用的。不得不说，很多年纪跟我们相仿的人都是出道即巅峰，20年就是我们大多数从业人员的转折点。高薪和备受敬仰是指出现在领导和前辈的往事里面，而被吹着改图、点头哈腰、微薄的薪水才是如今工程人的真实写照。我们打工人是很敏感的，当降薪、裁员发生在自己或朋友身边时，大家都能意识到行业开始走下坡路了。当时很多朋友说我们这行不景气是疫情造成的，结果苦熬3年后迎来的是更加不景气。所以说大基建的没落是和任何东西都没有关系的，它是时代发展和国家发展的必然结果。是完善的基础建设和城市化建设与过度饱和的基建资源的矛盾。说句好听又无情的话，现在发生的不过是国家向高附加值产业转型所带来的阵痛而已。历史的车轮滚滚向前，不会因为一批人的苦痛就停止前进。大家可以找找前几次的失业潮资料，可以做一定的参考。不过我们这次应该不会有这么激烈，我们的现状更像是温水煮青蛙。说说我们行业的未来，首先我们要肯定的是，土木行业是一定不会消失的，任何时代、任何时候都是需要土木的，但是不一定需要你。其次，我们正处于人工智能革命之中。纵观历史，每一次工业革命都会带来巨大的效率提升，工人下岗和出现新的岗位。只是由于我们国家的性质，可能这些会来得慢一点，但是一定会来。说到这里，我大胆地畅想了一下设计院的未来模式，可以供大家参考一下。可能的模式1，设计院大量精简人员编制，普通员工将现状条件输入 AI 程序 ，AI 出具设计成果，部门老总对成果审核后进行出版。可能的模式2，在完善相关法律建设的情况下，设计院被完全淘汰，甲方单位成立设计部，基层人员将现状条件和需求输入 AI 程序 ，AI 出具设计成果，成果交给专家审核后制定出版。而不管是哪种模式，未来需要的从业人员都是很少的，行业在 AI 的赋能下可能有未来，但是从业者没有未来。所以对于留守的兄弟们该怎么办呢？首先肯定的是，土木工程至少还能混个温饱，还能吃得上饭，饿不死人。其次，留守的兄弟，你要非常清晰的知道你究竟需要的是什么。既然你决定了留在土木这行里面，那么证书、职称、关系才是你最重要的东西。别去做最能干活和最听话的人，这种人的工作只会越来越多，到最后反而是最廉价的。工作只是目前状态下成活的工具，别只是为了工作就付出了全部精力，这样会显得很傻。
最后 AI 让我们失业，也让我们年轻人有更多的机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对于那些身居高位的老前辈来说，他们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和精力研究 AI， 但是我们年轻人有啊，我们可以去研究 AI 怎么在我们工作中的应用。我就打个比方，我们平时画图都会遇到很多重复、规则又很简单的东西，那为什么不用 Python 尝试写一个 CAD 插件出来呢？然后再让插件帮忙画图。在人工智能的时代，你只要花一点时间学习 Python 的基础，然后剩下的就交给 AI 来完成，这是完全可以实现的。又或者你写设计说明，你写 PPT， 你做 Excel， 总之就是你工作的方方面面，你都可以用 AI 来加快你的工作效率。兄弟们，要拥有利用 AI 这个工具的意识，这是非常重要的意识。你通过频繁的使用 AI， 然后跟 AI 交流的水平就会不断的提升，你用的就会越来越熟练。当你熟练的使用这个效率工具时，那你的核心竞争力就会比别人强，那就不容易被淘汰。在以前，不识字的是文盲，之后不会电脑的是文盲，再之后不懂得使用 AI 的人会成为文盲。而对于想要离开这行的兄弟，要尽早下定决心，不要为了一个没有希望、没有前景的行业去浪费青春。其实世界很大，以前我们被困在了设计院，被困在了工地，被困在了某一个行业里，我们接触的东西很少，认识的东西很少，我们是井底之蛙，我们活在信息茧房里。真的，兄弟们，别以为现在是信息时代就没有信息茧房。以前的信息差是时间和空间造成的，现在的信息差主要是由算法产生的。算法没有给你推的东西，你可能一辈子都看不到。所以古话说得好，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。多去外面走一走，跑一跑，多看看没有学历、没有专业知识的人都是怎么赚钱的。真的别害怕离开了土木我们就不行了。我们拿出干土木的干劲来，我们读了更多的书，我们有更多的文化。他们能干，为什么我们不能干？再说了，就算尝试了，失败了又能怎么样？年轻就是资本，年轻都不闯，还等以后有孩子、有家庭、有父母养老，牵挂这么多，还有机会让你闯吗？你就算转行，你转的行业还能有土木差吗？大家都是聪明人，对不对？比土木差的我们也不会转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都只是在自己束缚自己，因为还能有3两饭吃，我们就不愿走出舒适圈，就不愿意去尝试，然后就只能眼睁睁的看别人发财，看别人成功。在这个没有前途的行业里面，在这个还要淘汰很多人的行业里面，不先早做打算，难道等着以后千军万马来过独木桥吗？所以兄弟们，有想法就尽早去干，想换行业尽早去换，别怕失败，只要不会死不会犯法就大胆去干。选择比努力重要，去一个更有希望的地方，无论是体制内、事业单位，亦或者跨专业考研、留学、转行啥的，离开都不失为一种好的选择，或许还是你人生里面做的最对的一次选择。好了，我就说这么多了，其实还有很多想说的，只是一展开就没完没了的，大家也不一定有这么大的耐心。最后一家之言，兄弟们谨慎辨别，祝未来的道路越来越好。